即将到来的2021年香港苏富比的春拍里面呢，有2件拍品是我这期要讲的话题。我想讲一讲这2件拍品呢，如何从小拍横空出世，在半年左右的时间里面呢，跃升为国际大拍、100万级、1000万级的拍品。其中1件呢，还成为了封面作品。相信诸位听完我今天的故事，一定会对现在古玩玩家的玩法，或者说他们如何在小拍捡漏、大拍赚钱的小秘密，多一份了解。OK， 先来看看苏富比4月即将上拍的2件重器。第一件叫做乾隆铜胎画珐琅牡丹纹方壶，其高度只有15公分，底部是乾隆年制红料款，估价呢700到900万港币。第二件非常典雅秀气，叫做雍正青花缠枝莲纹莲花口长镜瓶，估价是2000到3000万港币，高度是34公分，底款是6字青花大清雍正年制。我们先简单看到这里，后面呢我会有更多的介绍。我会告诉大家呢，这2件东西如何从拍卖行懵懂出世，就连自己也不敢确认其身份。在经过了一些反复曲折，终于柳暗花明，分别从英伦半岛和美利坚的东岸汇聚到了亚洲艺术的中心香港，参加苏富比的拍卖。在距离英国伦敦不算太远的乡下呢，有一个不太起眼的拍卖公司，名字叫做 Hansons， 老板呢也叫 Hanson。 公司虽然不大，但时不时会冒出一些很有潜力的东西。由于以前呢在这家公司有一些攒货，一来二往的就和老板认识了，时不时会通过 WhatsApp 沟通信息。去年9月中旬，疫情正盛的时候，大英帝国一片哀嚎，风声鹤唳，一切几乎都陷入了停顿状态。但就在此时，老板 Hanson 呢突然发来了一些新征集到的拍品的照片，让我的眼前呢为之一亮。它是一把很少出现的明皇帝铜胎画珐琅的方壶，非常有特点。壶的周身上下几乎无一处不方，由4个倒梯形焊合成壶身、盖子、流及把手，都呈方形。但说是方壶呢，但不是那种方方正正的死板造型，壶的每一根线条都是带有张力的曲线。器内施浅蓝釉，器表明皇帝画珐琅。壶的腹部4面呢是各色折枝牡丹，盖面赞成凸起的牡丹花，以纽为花心，尖于流把军事转枝花草，底部白底乾隆年制4字红料款，外加双方框，外粗内细。Hanson 老板附图的目的呢，是想问我这把壶到底能不能值2万英镑。这问题呢，我一听就大喜若望，因为仅从图片上判断呢，我也知道它的价值呢不止2万，应该在10万镑以上。因为欧美人士呢一般都比较直接，不喜欢和耍小心眼的人打交道，我也就没有隐瞒我的看法，但呢也没有说的太具体，只是肯定的回答值2万镑。于是呢我立刻就行动起来，查资料、看记录，而且当天呢就查出了结果。这把壶通高15公分，口径6.4，足径6.2，小巧玲珑，盈手可握，造型方中带弧度，显得很有张力。明黄的底色一眼看上去呢就透着皇家风范。但是也有人说这把壶是根据大内的要求在广东制作的，但品质呢不低于宫内造办出的水平。它的主题纹饰是牡丹纹，显出满身那种富贵吉祥的气息。
这种壶的制作开始于康熙时期，受到当时法国的 Limoges 一个法国南部的一个小城市的铜胎珐琅工艺的影响。因为康熙时期呢，以生产铜胎珐琅装饰器物并且享誉盛名的法国小镇 Limoges， 大量出口铜胎画珐琅产品到中国广东地区，并在当地呢引起仿制热潮。很快呢，这种洋气十足、充满异国情调的装饰品呢，通过传教士进入宫中，被本来就对西洋科技文化、工艺美术情有独钟的康熙皇帝看中，并下敕令仿制，而且发扬光大。在铜胎的基础之上呢，开发出独具特色的瓷胎画珐琅工艺。这就是我们今天动辄拍品过亿元的珐琅彩瓷器。同样的壶呢，传世不多，但在北京和台北故宫都有收藏。北京有一把乾隆的，台北呢一共我查到的有5件，4件乾隆，1件是康熙的。乾隆的图我就不发了，康熙的图我现在发一下。我查了一下我的资料库，发现同样的壶呢，也曾经在2010年4月8日香港斯富比的春拍上拍过一件。当时的估价是350万到450万，最后成交价是962万港币。搞清楚资料以后呢，我就立刻再次和汉森联络，询问他是否有可能私下交易。他回答我说：“你可以出价。”然后呢，他去和这个卖家沟通，如果卖家愿意，他就同意成交。那我就告诉他，我的出价是10万英镑。这个呢是他心理预期的5倍。当时呢，我很自信，认为这个价格卖家肯定会痛痛快快的接受。事实上，汉森当时也是这么认为的。然而不到2个小时呢，汉森就回复我了，告诉我说呢，买家不同意，不接受我的报价，要求必须拍卖，无论拍多少钱呢，他都接受。并且呢，汉森说他们公司呢已经决定，这件拍品呢不接受网上出价，每个参加的人呢必须首先交押金才会有资格。但是对我说呢，因为我是老客户了，押金就不用交了。而且第2天呢，英国的媒体报道也出来了，说是 Hansons 拍卖公司老板声称，这件估价2万到4万镑的之壶有可能成交超过10万英镑。没办法，只好参加拍卖，到拍场看一看运气如何。我现在把当时现场拍这件直壶的现场实况呢转播出来给大家看。注意拍卖师前面这张宣传画，是一个雍正青花反白花卉的盘子。这个盘子呢，竟然也是我在2017年从他这里购买的。估计呢，他是有意挂出来鼓舞我的斗志吧。390,000 going fair warning, going all out team at 390,000 going goodbye. Sold. Congratulations. 最后呢，这把直壶的成交价是39万英镑落锤，加佣金总共是48万7500英镑，折合人民币是大约440万。第2件是雍正青花缠枝莲纹莲花口长镜瓶，也是小拍横空出世，而且它的经历呢更加曲折。去年6月18号一大早，有位朋友呢发了几张拍品的细图，让我看看东西对不对。就是这件雍正青花莲口瓶，它是当时波士顿的拍卖公司 Skinner 出的东西，因为 Skinner 比较谨慎，没有明确东西到不到代，只是含糊其辞的写可能为18世纪的制品，估价呢只有5000块美金。朋友发的细图不多，但图片中所有的气息已经告诉我，东西是对的，应该是到代的雍正官窑。因此呢，我就告诉他说，是件雍正的精品，而且非常稀缺。可惜呢，他给我发图的时候，离开拍只剩下10几分钟了，来不及办牌子，也没有办法参与。而且一看估价呢，只有5000美金，
只需注册，不需要交押金就可以参与，我就知道最终价格会拍爆。因为现在呢，有一些捡漏狂人，东西看懂看不懂不知道，但特别能跟风。他们判断东西的标准就是在拍场看别人抢不抢，如果抢就跟进，拍到为止。然后呢，寻找下家或者找家棒的。如果东西不对或者买得太贵，要么去和老板砍价，要么就赖账不付款。拍卖公司对于这些人呢，也没有什么其他办法，最有效的就是高额押金。果然呢，这件雍正瓶最后的落锤价是160万美金，这个呢还没有加佣金。虽然没有机会买到，但我对这件瓶子呢还是兴趣盎然，反复研究欣赏图片，仔细核对资料。它的高度呢是34公分，全身画满缠枝莲，青花发色属于雍正时期的典型风格。周身上下的胎釉呢带有明显的细橘皮纹，这个是雍正青花器物的一个重要釉面特征。记得早年间呢，为了核实雍正青花身上的细橘皮纹，特意呢回到上海的时候，多次跑到上海博物馆瓷器馆的雍正青花展区仔细观看，发现呢果然如此。这件瓶子的肩部呢对应2个堆塑的佛手，瓶口造型是这件器物的点睛之笔，直口，外国9瓣正要盛开的莲瓣，以青花绘其筋骨。修足规整，但不是滚圆的泥鳅背，而是略带尖顶的带有弧度自底部斜切上来的矮圈足。圈足的特征呢看着非常舒服，很开门。我呢建议大家多去看一看真正倒带的器物的底足，元器和利剑的各种不同做法和老态的特征，你看了很多了，再见到那种脏兮兮黑乎乎的东西，或者火气尚未退尽的东西，一眼就可以识破。此类器物呢，我见过的除了青花之外，分别还有茶叶末、窑变、卢菌等。比如在英国的 VA 博物馆就分别收藏有以上3个品种，但所有品种都不多见，特别是青花更少，拍卖记录也不多。我查到一件同样的青花瓶子呢，曾经在苏富比拍卖过3次，分别是90年、97年、2011年。并分别出现在苏富比20周年和30周年的纪念里面。最近的一次拍卖记录是2011年的4月8日。那件瓶子的品相良好，但口沿的莲花瓣上呢有一个小磕，估价呢也是2000到3000万，最后成交包括佣金在内是2306万港币。原本以为呢已经结束的事情，突然又起波澜了。到了7月26日。波士顿的朋友发微信给我说，那件雍正青花瓶子没有付款，看样子东西可能不对。我告诉他说呢，东西呢应该没有问题，买家没有付款的原因呢，可能是正在和拍卖公司 negotiate 价钱。我跑到 Skinner 公司的网站一看呢，果然拍卖结果显示为 unsold。再进一步向其他朋友打听呢，买家原来真的是圈内的朋友。但按规矩呢，他不能告诉我具体是谁。情况呢和我判断的差不多。买家因为付款的问题呢和拍卖公司发生争执，于是呢我赶紧让波士顿的朋友去 Skinner 拍卖公司了解情况，看一看有没有私下的可能性。很快得到了确切的消息 ，Skinner 已经决定重新上拍这件雍正青花瓶子，时间就定在10月9号。这个时候呢，听到圈内传说这只瓶子不周正，脖子呢有点歪，于是呢我就决定不顾疫情的严重，冒险跑一趟波士顿，亲自上手看看这件器物到底情况如何。结果呢非常正面，我和陪我一起去看的一位朋友，也是久经沙场的老行家，特别仔细地检查瓶子的脖子是否不正，实事求是地讲，几乎看不出来。第二次拍卖可能是因为有交押金的缘故，感觉大家都冷静多了，最后落锤在105万美金，加佣金是127万美金，折合港币1370万。
拍卖刚刚结束，我就跟朋友讲，这个价钱肯定是捡了漏了。当然了，也是因为我知道2011年苏富比有2300万港币的成交记录。我刚刚讲过的这2件器物，一个远在英伦半岛偏远的乡下，另一个在美国人文荟萃之地波士顿，在短短的几个月跨洋越海，最终汇聚到了亚洲文化的中心和名利场香港同台亮相。实话讲，我也没有料到这么快他们就会重新粉墨登场。当然有很多人会不以为然，认为太过投机钻营，但那是另外一个话题。我的立场是学术归学术，市场归市场，也不需要把它们放在对立面。市场与学术本来也是可以相互促进的。但从这2件器物的经历上，可以总结出很多有价值的经验来参考。市场里面真枪实弹冲杀的都是英雄，这些人中有相当一部分同时还掌握了雄厚的理论知识，两相结合成为百战百胜的法宝。实战经验锻炼了他们的眼力、毅力和魄力，该出手时毫不犹豫，而且还能够准确把握藏品的真实艺术价值、文化及历史价值。更重要的，他们对行情也心中有数。而事实上，无论是收藏家还是古董商，买到真正有较高文化和艺术价值的藏品，远远胜过仅仅买到老货。正如张宗宪先生曾经讲过的，好的东西呢，价格高了还会再高。这里面还有一个境界的问题，如果站在一个山包上面，是看不到山顶上的风景的。等你真正到达一个风景绝美的山顶，你的眼光是会不一样的。这就是所谓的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的境界。4月的春拍呢，就在眼前。我在此预祝呢，这2件拍品能够拍出好价钱，而且我也相信呢，又将会是2次圆满的捡漏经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节目，请订阅和点赞。好的，咱们下次再见。